我的妈！这个富婆姐妹真是中了绿色的毒了。小礼物要绿色，就连打包色系都指定要绿色的，说不是这个颜色就不要了。好，谁让顾客就是上帝呢？顾客的要求我怎么能不满足呢？但是我心里还真挺没底的，毕竟我每次发绿色系打包视频，点赞量就少得可怜了，评论区还总有人阴阳怪气。这么喜欢绿色，让你男朋友多给你戴2顶绿帽子，你就老实了。绿色真的辣眼睛，怎么还有人喜欢啊？真是把我给整无语了。某些人就是喜欢咸吃萝卜淡操心，别人喜欢什么颜色关你啥事儿？一天到晚管天管地管空气的，还当上颜色小警察了。既然这次是粉丝宝宝坚持，那我就再发一次绿色的打包。要是还是没什么人看，也没什么点赞的话，那我以后就彻底放弃绿色了。喜欢绿色的宝宝们赶快来集合啦！接下来就浅浅沉浸式一下吧。